好的，欢迎回来。那么我已经下好了电报的安装包，如果访问不了的可以去我的博客自行去下载。我们首先来到它的官网，打开它的官网是需要代理的。这里如果你使用 PAC 代理不能访问的话，就使用全局代理。那么这边可以切换它的语言，它的右上角这里是可以选择语言的，但是它不支持中文目前。所以说我们用的是 EDGAR 或者是谷歌浏览器的话，我们直接可以点击右键，然后翻译为中文简体或者是繁体。我们可以看到它是可以支持安卓系统和苹果系统，还有 iPad 都可以使用。下面呢，它支持 Windows 然后 Linux 系统都是可以的。那么我们为什么要使用电报呢？这东西我觉得真的是用法还是挺简单的，而且里面有大量的很好的资源，而且这是一个比较私人安全的电报消息，经过大量加密可以自行销毁，而且它的传送速度也是很强大的。最重要的是它对媒体大小和聊天的大小是没有任何限制的。那么它同时也是一个开放的 API 和源代码，免费为大家提供，在里面可以创建一个群，可以容纳20万人。你想象一下 QQ 和微信能容纳多少人？ QQ 的话你每个月要开会员才能到达好像1500还是2000，所以说我觉得这个比 QQ 和微信好太多了。这里面还有很多意想不到的福利群，那我们就现在下载它。我们点击下载，就是电脑和 Linux 的 Windows 64位，我们就点击中间这个，点击下载就好了。因为我已经下载过了，所以说我就不在这里给大家下载了。那么我就直接回到桌面，我点击它。啊，当你下载之后呢，我们就双击，然后它就会出现这个界面。这里呢，它是让你选择语言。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其实是没有中文的，和繁体都没有的。所以说我们就默认它的英语。然后我们点击 OK， 这个位置呢就看自己的喜好去改了。我建议大家还是不要安装在 C 盘，因为你可能以后要下什么 APP 啊，如果你下载 C 盘的话，它缓存都在 C 盘，那么就会占用你 C 盘很大的资源。我已经给它创建好了一个名字，然后点击这里下一步，然后再下一步，然后再点下一步，再点，然后它就安装了。好的，我们点击同意，我们点击在这里。好的，当我们下载完毕之后，它就会跳转到这个界面。如果它没有跳转的话，你就直接打开你的刚才注册的电报打开就行了。那我们现在点击中间这里，然后点击下面，上面这个呢是有电报然后扫描登录的，下面这个是点击注册，你可以选择国家和地区，然后呢手机号你可以选择86，就是中国。如果你是其他国家的，比如说美国，我们就选择1。我已经因为我已经是注册过了，所以说我就跳转回用手机登录，然后我扫描一下2维码。当我们登录之后，可以看到全是英文的。我们点击这个3条杠，里面也是英文的。如果我们需要设置的话，其实里面也是英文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呢？我们点击返回这里，在这上面输入。@TELE， 然后划线，然后 ZH.ZN， 当然你也可以过来在这里复制，我待会会把这个放在我的视频下方描述栏，我们复制过来也是一样的。然后我们就会找到第一个，打开它，然后我们就会看到中简体中文汉化包。我们往上找，这里有一个点击安装语言包，我们点击安装，点击这一个，然后你的电报就会重启，然后就会跳转。当你重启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现在已经变成了中文，你的语言就已经变成了简体中文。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全是中文的了，这边全是中文的了，这里面都是中文的了。那么我们再点击这3条杠，就可以看到里面有新建群组。如果你想创建一个可以容纳20万人的群，就可以在这里面去创建。这边还可以新建一个频道，点击设置看一下。第一个就是编辑资料，它在里面可以编辑你的姓名，这个随便填写都可以。那第三个就是手机号码，第三个呢就是用户名@这个用户名，这个也可以根据你自己的喜好来进行编辑，当然人家也可以通过你编辑的这个来搜索你的账号。那我们点击返回。第二个通知，启用通知，显示发送通知的名称，这种东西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来设定。比如说在电脑上的时候，我们选择这边的话，它就会出现在左边，那我选择这边就是在右边。
如果我们选择下面，就会在下面出现一个通知栏；如果在右下角的，就是右下角出现一个通知栏。这个也没什么好说的。那我们点击返回。隐私和安全，第一个呢，已屏蔽用户就是相当于微信的拉黑，知道这个意思吧？拉黑，把人家直接拉黑了。手机号码点开，这个是比较重要的。手机号隐私，谁可以看到我的手机号？默认的状态下就是这样子，就算你通讯录里面的人也看不到你的电话号码。然后谁可以通过我的手机号找到我？可以选择所有人，也可以选择我的联系人。那么我们点击保存，最后上线。这边呢，谁可以看到我最后上线的时间？你可以设置成不允许任何人，或者是我的联系人，或者是所有人。我一般是设置的不允许任何人。那我就继续。下面呢，比如说有人要呼叫你，如果你设置的是我的联系人，只能你的联系人通过电报来呼叫你。如果说所有人的话，那就是谁都可以通过一个群聊里面来呼叫你，这样不太好。所以说建议还是选择我的联系人，或者是不允许任何人吧。那么被邀请权限，邀请权限控制，谁可以邀请我至群组或者频道。比如说人家想给你拉一个群，你本来不想进去，如果说你选的是所有人的话，他直接邀请你就直接进去了。但是我选择我的联系人的话，就只有一个联系人可以拉你进一些你不喜欢的频道或者群聊，其他的就没什么重要的了。那么返回，我们看到下面这个聊天设置，这里面可以根据你的自己的喜好去调节一下。点击返回，我们来看一下高级网络与代理，这个不用去管它。这里要看一下数据和储存，下载前向询问保存目录。那么下载目录你可以选择默认目录，你可以去自己去更改一个。如果你刚才下载 C 盘的话，那它这里面所有下载的文件它都会下载你的 C 盘，到时你的 C 盘就不够用了。这边呢是本地缓存的，你可以自己去设置一个上限，你可以这里清理缓存。我们可以看到自动下载媒体文件，在频道中，在私聊中，在群组中，这个我们可以自己去进行一个设置。如果你在外面用的是流量的话，就可以把它设置稍微小一点。在家里的话，不限流量的话，这个倒无所谓。这个都是可以根据自己的去设置的，其他的就没什么好说的。我这里有一个频道大全机器人，那么我们就复制这一个。影片的下方的描述栏也有这些信息，大家到时候可以自行去复制一下。因为我已经是有过这个东西了，所以说它就会显示。当你们搜索之后，就会看到这个，我们直接点。到时候你在下面直接点击加入群聊就行了。那么这里面呢可以搜索很多功能，比如说啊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我们搜索 VPN， 这边呢就会弹出很多 VPN， 靠谱的梯子啊，破解啊，免费 VPN 啊，定制啊，机场啊，等等等等。那还比如说我们可以搜索软件，这边有很多种软件，破解软件都可以。比如说我们再选择一个电影，这边有很多电影都可以，这里面很多东西都可以的。当然这个群聊不仅仅这一个，我下面这些也是。比如说你想找其他的群聊怎么办？那我们在这里可以输入搜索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搜索资源神器啊什么这些，总之番号这些，这个东西就要自己去研究了。你想要什么样的内容，根据你自己的喜好自己去找吧。那么还有一个重要的，因为我们注册的时候是86中国大陆用户，我之前注册的时候它是只能在电脑上来解除这个限制。比如说我现在想找一个朋友，他也是用86的注册，我们去私聊他的话就不行。比如说我们看一些福利群里面的东西，他就不能自行进行直接换，他就会有限制。那么我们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我给大家列出来了，写86账号限制机器人，我们复制它，复制在搜索这里，点击回车，搜索在这里之后点击回车了，就会出现这样，这是一个官方的机器人。然后他问我他能做什么，我们点击开始。这里呢我们就点击下面这个，点击下面这个他就会弹出这个。这句话的意思是说我不能给联系人发送什么消息，大概就这个意思吧。然后我们点击下面的 No， 当我们输入之后呢，他就会给你说这样的话，这样的话的意思是他就问你一个问题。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需要
在这里输入这个 ACCIDENT， 然后就点击发送就好了，因为我已经输入过了，就不用去输入了。大概输入之后大概需要过个几个小时或者是一天，它就会解除了，它也不会提示你的解除成功了什么，到时候自己随便去一个群聊，找一个大286的人去点击它，跟他私聊看来。